像很多焊工一辈子都不知道一个残酷的现象，决定你命运的真的不是你焊的有多稳啊，而是选择什么样的焊。你们呢可以焊到脸缺飞，身上都是金属味，天天焊那种轻型结构啊，还有功率里啊，你的工资永远都不会涨。咱们的努力、经验、汗水在这个行业里都不值钱。你说同样是焊10年，你呢只会简单的点点焊焊，每天辛辛苦苦，耗时长、耗体力，可能每个月就拿个大奖。而人家会什么？会氩无焊、氩电连，5G 管道、6G 管道都不在话下，或者能过碳商，去做什么？去做什么压力容器啊、半导体啊、中海油啊等等，人家挣的钱是你2到3年的收入。所以真正的差距啊，是咱们手中有没有高价值的技术。兄弟们，你们说是不是这里？